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掺一个金色，爆浆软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超人奶酪棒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爆皮葡萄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好硬呀，怎么咬不动呀？我想吃糖果，再选一个吧。No no no yes。哇塞，是一个红色脚丫糖，里边是红色的小脚丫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里边还有跳跳糖。再选一个 ，No No Yes， 是一个奶酪棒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眼珠糖。小汽车曲奇蛋，汉堡糖，跳跳糖，小蛋仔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双色奶酪棒。